远景火爆8大行业都已经要求停业，竟然还有 KTV 传出音乐的声响，上门查看。我睡着了，怎么会睡着了？楼上明明就有音乐。明明都听到音乐声了，业者却宣称早就停业。远景在大楼里上下查看，简直比走迷宫还要乱。3楼应该是走这个上去的吧？远景找到一处暗门，但业者还是坚持那是隔壁的啦。不然我们也是合理怀疑你藏有这个非法的外籍移工啊！快点，我们刚刚就明明就有亲眼目睹，看一下。直到远景威胁要找人破门，业者这才打开。他是在那个是客人啊，上班的。对啦，是客人啊。果然，里头包厢还有3男2女正在聚会，虽然没有营业，但意外发现这3名男子都是逾期居留的逃逸移工。2个女的，1个男的上那台车，让他们上110。远景将人带回警局，这下麻烦了。他们3个人虽然没有发烧，却都在咳嗽，只能先暂时将他们安置在通风的停车棚底下。虽没有发烧的情形，但是有咳嗽的现象。那本分局为求慎重，能请医院先行来快筛。只是大热天还得由远景看守，必须等3个人快筛后确定身体状况，再交由移民署处置。TVB 新闻谢古金苗栗采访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 TVBS News 频道，要开启小铃铛哦。还有，下载 TVBS 新闻手机 App， 随时掌握国内外大事。